此时此刻，在横跨波特兰的哥伦比亚河之上，俄勒冈州和华盛顿州温哥华之间的一座大桥，正承受着美国西海岸的全部重量。每天有131747辆汽车从这里驶过，运送木材和谷物的18轮大卡车，鸣笛闪灯穿过北向升降跨栏的校车和救护车，还有无数次往返于这条路线。早已不再低头看一眼江水的通勤族，信不信由你。他们其实更应该往下看，因为他们脚下的这座大桥设计于1915年，它于1917年2月14日正式通车。其中一条桥跨已经有108年的历史了，它的根基不是混凝土，不是钢铁，而是木桩。这些木桩深深扎在沙质河床里，被地质工程师归类为极易液化的沙土。这种土质一旦遇到地震，根本无法提供任何支撑，它们会像液体一样流动。俄勒冈州交通局甚至从未向过桥的民众公开，这座大桥的双向桥跨其实一直带着一个危险标签：断裂临界。听起来很专业，对吧？通俗点说，这就是致命隐患。桥上所有承重构件环环相扣，没有任何备用支撑，一旦受损，毫无退路。哪怕只是一个关键拉力构件失效，或者一个桁架接头断裂，一枚锈蚀的销钉，或者一个长期超负荷运转的关节，都没有第二套系统来替它分担重量。这座桥不会弯曲，它会直接塌掉。这绝非因为保养不善，也不是什么流于形式的纸面失误，而是因为设计本身就存在结构隐患。工程师们10多年前就做过白纸黑字的评估，但今天早上开车过桥的人们对此却一无所知。每天价值1.32亿美元的货物从这座桥上运过，运送这些货物的人根本不知道自己脚下正踩着随时塌陷的深渊。这座桥的烧结师叫约翰·亚历山大·劳瓦德尔。1915年，他做出了太平洋西北地区历史上影响最深远的工程决策。瓦德尔在受雇于俄勒冈州之前就已经名声大噪，他的事务所瓦德尔和哈林顿曾在美国各地建造垂直升降卡架桥，这是新世纪的全新设计理念，能够升起中间的桥跨，既能让河道船只顺利通过，又不会阻断上方的公路交通。当时的波特兰和温哥华渴望修建第一座横跨哥伦比亚河的汽车大桥，他们需要一个永久性的纽带，将2个州绑在同一个经济体上。最终募集的债权基金总额达200万美元，其中波特兰的蒙特诺马县出资125万美元，华盛顿州的克拉克县则出资50万美元。这是2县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市政基础设施投资。工程于1915年3月正式开工，大桥在1917年2月14日如期通车，最终造价为175万美元，相当于今天的4400万美元。瓦德尔的设计目标明确且雄心勃勃，这是一座横跨哥伦比亚河、长达3538英尺的双垂直提升嘎架，还有一段279英尺长的可移动式中间跨度，它能升起136英尺，好让高大的船只顺利通过5条宽阔的车道，也就是后来的5号洲际公路。这可是整个西海岸最重要的一条货运大动脉，它一路毫无阻隔，从墨西哥边境直通加拿大边界。它曾四处告诉人们，这座桥将服务好几代人。在这点上，他确实没说错，但他绝对想不到未来的这几代人到底会带来什么。1917年马德尔大桥通车时，每天的交通量仅只有几百辆车。到了1961年，也就是首次进行正式交通流量统计的那一年，在哥伦比亚河的跨河通道上，那座5号洲际公路大桥每天承载的车辆已经达到了33500辆。到了1980年，这个数字已经飙升到了108000辆。到了2016年，更是达到了135000辆之多。2021年工作日的高峰期，流量甚至逼近了131747辆，而且这个数字
还没把另外15.711辆车算进去。他们每天从东边4英里处的格伦杰克逊大桥上驶过。那座桥1983年通车，专门为了分流早已不堪重负的5号洲际公路。瓦德尔最初为马车和早期汽车设计的桥梁，现在却要承受重载卡车带来的日夜冲击，还有各种超重货车，以及整整6条车道的洲际车流。自建成以来，它的基础结构就从未真正改造过。毕竟那时候美国总统还是伍德罗·威尔逊。但有些真相，过桥的司机们毫不知情。在交通暴增的第1个10年里，负责维护这座大桥的工程师们就已经记录下了重压对钢材造成的损伤。他们甚至给这种致命的隐患定性了一个专业术语，这个词在法律和结构学上都有着极其沉重的分量。断裂临界，这可绝不是一句普通的警告，也不是什么普通的观察名单，这是一个官方定义，意味着一旦某个受拉构件断裂，整个跨度将无路可退，压力无法转移，桥梁会瞬间崩塌。灾难的种子可不仅仅是因为年久失修，而是从动工的第1天起就已经写进了物理定律里。听听下面这个让人脊背发凉的真相吧。2013年5月23日，华盛顿州的斯卡基特河大桥轰然倒塌。当时仅仅是一辆超高货车刮蹭到了上方的钢结构卡架，那座桥同样属于断裂临界。结果不到10秒它就塌了，3辆车直接坠入了冰冷的河水，幸好无人遇难。这可不是大桥命大，而是因为那个河段水非常浅，他们只是掉进了4英尺深的水里。而我们眼前的5号洲际公路哥伦比亚河大桥评级一模一样，但这里的哥伦比亚河可绝对不是什么浅滩，这里的航道足足有40英尺深，一到春季排洪期，每秒下泄流量高达26.5万立方英尺。这里可没有什么沙滩能接住你，根本无路可逃。用最简单的大白话来说，断裂临界到底意味着什么？一座安全的桥梁通常会有3个或更多承重构件，万一有一个坏了，剩下的部分能立刻分担压力，保证整座桥屹立不倒。断裂临界桥可没有这种安全保障，它只有非冗余构件和受拉元件。一旦单条裂痕贯穿整个断面，整座桥就会瞬间崩塌。没有预警，没有局部缓冲，车辆根本来不及停下。几10年来，工程师们一直在争论这种设计。美国钢结构学会对此甚至有专门的冗余分类。联邦检测条例规定，这类断裂临界桥梁必须接受检查，他们每隔24个月就要检测一次，必须亲手排查每个受拉构件。制定这一方案，并不是因为这种桥本身就不安全，而是因为任何未被发现的裂缝都没有容错余地，毫无容错。这句话是致命的关键。1915年，5号洲际公路大桥的设计团队面临着每个工程师都要做的抉择。想要安全冗余，就要付出资金、重量和时间。而非冗余的升降可以架更轻，建造更快，成本也更低。而1915年，每天车流量只有区几百辆，这种取舍完全说得通。那时钢材是全新的，承受的荷载也相当轻，探测疲劳裂纹的技术当时并不存在，也就无从谈起日常监测。1915年那点本就薄弱的容错空间，早被这1个世纪以来超乎预料的负荷消耗殆尽。接下来是第2个致命漏洞，而且这个漏洞跟钢材本身毫无关系。整座大桥的木桩基础是打在哥伦比亚河的河床上，而不是岩石层，是沙子里。喷涂工程将这种河床物质分类为可液化土，这在工程学上有极其严谨的定义。当饱和沙土受到地震引起的交变应力时，孔隙水压力上升的速度会远超土壤排水的速度，结果就是沙粒之间彻底失去了接触，原本坚实的土壤不再像固体
反而开始像液体一样流动。这样一来，任何压在上面的东西，比如大桥桩基，还有建筑地基和路面，都会瞬间失去支撑。5号洲际公路大桥下方的木桩根本没有延伸到坚硬的岩层，它们就停在沙子里。一旦沙土液化，桩基就会随之偏移。俄勒冈州桥梁总工程师布鲁斯·约翰逊曾在官方记录中挑明了此事。He did not hedge. He said, "I am confident that it would collapse under a magnitude 9.0 earthquake." 他毫不避讳地直言，自己确信一旦发生9.0级大地震，这座桥必倒无疑。巴斯卡迪亚俯冲带是一条长达700英里的近海断裂带，它的范围从加利福尼亚州北部一直延伸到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地质记录表明，这里曾经发生过9.0级甚至更强烈的超级大地震。最近一次整体断裂发生在公元1700年的1月。专门研究该断层周期的地质学家警告说，下一次大震来临只是时间问题，绝非是否会发生。而且他们预测的爆发窗口不是按100年计算，而是短短几十年内。移动山摇之时，剧烈震动将波及波特兰和温哥华。届时，5号洲际公路大桥下的地面将承受强烈的交变应力，而这片沙土将再次呈现出饱和沙土受压后的致命液化反应。更糟的是，架在上面的大桥两侧跨度都属于极为脆弱的断裂临界设计。别走开，因为接下来的内幕比这还要可怕。这些警告并非始于去年，甚至不是在10年前才刚刚拉响。工程师和联邦交通官员开始正式记录这座大桥在结构和抗震上的致命脆弱。毕竟今天过桥的通勤者那时还在上小学，档案记录得清清楚楚。到1982年，格伦杰克逊的交通流量使部，也就是205号洲际公路上较新的哥伦比亚河通道和5号洲际公路大桥加在一起，日车流量已飙升至14.4万辆。工程师开始注意到，原来北行的5号洲际公路大桥1917年建成的瓦德尔老结构正在承受其最初设计从未预料的负荷，检测却照常进行，报告一份份提交，结论居然是结构完好。到了1999年，格伦杰克逊大桥彻底迎来了转折点，它的日交通量有史以来第一次超过了5号洲际公路大桥。这座建于1917年的老旧跨河大桥已经不再是主力了，大家用它只是因为没得选，而不是因为它还称职。俄勒冈州内部记录开始标注其老化，升降机受损，切架连接处磨损加剧，可评级依然是结构完好。问题被标注、记录、归档，可整改令却迟迟没有下达。到了2008年，官方的一份正式地震评估明确指出，5号洲际公路上的这座大桥是全州地震中最容易垮塌的建筑之一。报告明确指出，如果真的发生大地震，整个5号洲际公路只有极少一部分路段还能让人勉强通行，而这条通道上绝大多数饱经沧桑的老旧桥梁，要么会当场塌方，要么会严重受损，不彻底大修，根本别想过车。5号洲际公路哥伦比亚河大桥自然也在这张黑名单上。可讽刺的是，大桥依然在继续通车，没有任何抗震加固的指令下达。因为要把抗震升上去，预算预计要花整整2亿美元，于是没人掏钱。直到2013年，往北165英里的斯卡吉特河大桥轰然倒塌，仅仅一辆货车一次接架撞击不过10秒钟时间，联邦公路管理局被吓坏了，立刻要求各州全面排查那些高危桥梁。俄勒冈州照办了，交通局随后向社会公布了一份事实清单。果然，5号洲际公路哥伦比亚河大桥的两侧桥面全部榜上有名，清单里直接挑明了，只要某个关键铠甲稍微受损，整座大桥随时可能坍塌。依旧没有进行任何结构性改造，断裂临界的黄牌警告
也没能摘掉，审查频率依然不痛不痒地维持在正常的24个月一次。看看这桥面吧，北行跨度的车道只有可怜的10英尺宽，而联邦对高速车道的标准是12英尺，更别提这里连像样的路肩都没有，哪怕只是最普通的抛锚，司机在桥上也根本找不到地方避让靠边。试想一下，如果有一辆半挂大货车在最右侧车道上突然爆胎，后面跟着的所有车辆都将无处可躲，也根本没有避险的余地，留给他们的将是一场毫无预警的灾难，甚至还有一个被官方死死捂住的结构硬伤，从未在任何公开宣传中透露过。谁能想到，这座破旧的5号洲际大桥，竟然是那条从墨西哥一路直通加拿大的国家大动脉上唯一留存的一处交通红绿灯。那盏信号灯的存在，是因为升降跨段必须拦截车流，好让那些高大的船只顺利通过下方的航道。就为了一艘船，它竟然硬生生拦断了西海岸最繁忙的货运动脉5号洲际公路，这在交通流中造成了毁灭性的强行中断，从而导致严重的拥堵。而项目组自己的数据也证实了，这里的事故发生率竟然是全省同类路段平均水平的3倍以上。到了2019年，俄勒冈州国务卿对这起首次失败的重建尝试进行了审计，那是一场耗时6年、砸下1亿3900万美元，却连一片桥瓦都没见着的环保审查。审计报告彻底揭露了体制性失败的全部丑态。审计结果表明，这座大桥其实建在极易液化的沙土上，完全达不到现代的防震标准。一旦卡斯卡迪亚俯冲带发生地震，整座桥就会扭曲，甚至瞬间垮塌。现在的关键已经不再是讨论这座大桥到底安不安全，而是相关监管机构到底隐瞒了多久，以及他们在这期间究竟干了什么。毕竟每天可是有足足131747辆汽车承载着无数生命在桥上来回穿梭。让人害怕的不仅是风险，一位在两地通勤了9年的温哥华居民直言，而是那种感觉，你脚下的路可能根本不像他们向你保证的那样牢固。如果你想要继续跟进这起事件的后续发展，看看它如何在联邦资金审批以及法庭上层层博弈，记得订阅我们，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接下来的任何细节。此时此刻，就在你看着这段画面的同时，同样承载着5号洲际公路的6条车道上，依然有无数车辆在通过那座有108年历史的钢摘老桥。替代方案一直都有。事实上，这个重建计划已经挂在嘴边超过20年了。可是20年过去了，这条通道上却连一条新车道都没能盖起来。第一次尝试曾被命名为哥伦比亚河跨国通道，项目在2004年正式启动。俄勒冈和华盛顿这2个州按照联邦规定委托进行了全面的项目环保评估，并且大举雇佣了外部顾问。他们召开公共听证会，提交替代方案分析，建立交通模型，还做了前期工程设计。整个过程折腾了整整6年，烧光了联邦和州政府1亿3900万美元。然而到了2013年，项目彻底宣告死亡，因为华盛顿州立法机构拒绝批准将轻轨作为重建设计方案中的硬性组成部分。既然2个州无法在立法上达成共识，联邦拨款自然也就无法继续发放，整个浩大的工程戛然而止。在哥伦比亚河面上，甚至连一根新钢梁都没能架起来。1亿3900万美元换来的新桥却是零团。到了2019年，俄勒冈州国务卿对这起惨烈的失败进行了彻底审计。审计报告毫不留情，直指该项目缺乏清晰的管理机制，采购结构极度不健全。这个耗时6年的漫长工程，只留下了堆积如山的文件，而不是任何实质的基建。报告还提到，分包合同管理混乱，
根本没有走正规程序，采购过程更是毫无章法，整整1.39亿元就这么人间蒸发，而背后竟然没有任何追责机制来防止这种荒谬结果的发生。对哥伦比亚河跨国通道项目的每一次范围修改，无异于公开承认最初的重建蓝图早已经名存实亡。至于第二次尝试，他们换了个新名字，叫做洲际大桥重建计划。项目在2019年正式启动。俄勒冈州和华盛顿州各承诺提供10亿美元的洲际资金，国会通过大型拨款计划，授权了6亿美元，并通过大桥投资计划追加了14亿9900万美元。到目前为止，联邦和州政府联合宣布的资金承诺，创下了这2州历史上最大规模的交通基建承诺记录。然而，项目总成本至今仍未最终确定。初步估算显示，其金额高达60亿至75亿美元。已经承诺的资金与预期成本之间的巨大缺口，至今仍未公开解决。2026年1月，美国海岸警卫队批准了新桥采用固定跨度设计，从而彻底取消了那个一直以来阻碍交通的活动升降机构。自1917年起，它就频繁为了船只通行而阻断5号洲际公路的交通。项目支持者们对此欢呼雀跃，称之为重大突破。多年来，一直极力倡导大桥重建的温哥华市长安妮·麦凯尔尼·奥格尔，他曾亲自陪同联邦官员视察大桥，随后在网上发表了3个字的回应：我们做到了。但这次激动人心的声明却隐瞒了一个残酷的事实：那些至今仍开着车通过旧桥的普通民众并不知晓真相。2026年5月，由工程公司斯坦泰克提交了一份耗资230万美元的投资及财务分析，这是迄今为止对新桥资金来源最严苛的一次全面审计。报告指出，作为整个融资方案核心的收过路费计划，将会极大地抑制新桥的交通流量。这份报告模拟了4种不同的收费方案，而在每一种方案中，都有大量日常通勤司机选择避开新桥，绕过需要收费的5号洲际公路路段，改走以东4英里外免费通行的205号洲际公路上的格伦杰克逊大桥。可讽刺的是，新桥的设计承载量本该是每天18万辆车，斯坦泰克的分析却预测，早期的实际交通量将远低于这一水平。这种预期流量与设计能力的巨大差距将持续数十年，而不是短短几年。俄勒冈州众议员翠晨作为2州监督委员会的成员，在2026年5月对这份分析做出了极为直接的回应。他明确指出，立法者被要求去推进州历史上最大规模的基建项目，却根本没有一个靠谱的付款计划，更没有对长期完整成本的清晰认识。资金缺口依然悬而未决，建设时间表迟迟没有公布，完工日期更是无从谈起。截至本篇撰稿时，斯坦泰克的那份财务分析报告依然没有向公众公开。与此同时，这座100年老桥每天仍承载着131747辆车的重负，它的最老桥段已经有108年历史，而它的地基桩甚至直接插在沙子深处。桥身的钢结构在2端都被标记为断裂临界状态，极度危险。尽管如此，每24小时依然有1亿3200万美元的货运物资通过这里，在加拿大、墨西哥以及西海岸沿线的各大港口和物流中心之间流转。一位向南通勤的司机11年来每天2次往返于这座桥上，他道出了在得知这些内幕后的真实感受。他说，平时你根本不会去想这些，但当你读到这样的报告时，才猛然意识到自己以前不去想，只是因为根本没人告诉我们要去思考它。为重建时间表的每一次妥协，都在默默承认最初的交付承诺已经不复存在。5号洲际大桥绝不仅仅是一座桥，它是一个经典案例，展示了系统如何缓慢崩溃，最后
瞬间瓦解，更暴露出那些本该预防这场灾难的机构是如何花了20多年和超过1.39亿美元，仅仅在记录问题，却根本不去解决。处于这种危险境地的，绝不只有这一座大桥。断裂临界这4个字，正覆盖着俄勒冈和华盛顿境内的数百座大桥，但对公众来说，根本没人向他们解释过这个可怕的词到底意味着什么。联邦法律要求的2年1次例行检测，本意是在细微裂缝恶化扩散前彻底消除隐患。但就有个致命的假设，就是检察员真的能看到那些危机。毕竟在24个月的周期里，那些容易检查的区域往往并不是最致命的关键点，而一旦漏掉任何一条裂缝，代价可不是一张维修账单，而是整座桥的坍塌。许多建于同一年代、采用完全相同设计理念的大桥，依然在使用那种缺乏备用支撑的tre架结构，至今仍在西北地区正常通车，根本没有人对他们进行更频繁的紧急排查，更是没有人在通俗的语言里告诉每天过桥的普通人那个危险标签背后的真相。那么，真相到底是什么？只需要一次意外，比如一辆超高货车在倒霉的一天撞上桥面，或者一处锈蚀蔓延的比上次检测发现的还要深，本质是那条沉积了300年、疯狂积攒应力的断层发生一次微弱震动。这座大桥没有任何备用承重系统，它连发出警报的挣扎时间都没有。承重荷载之下，大桥瞬间就会化为乌有。此时此刻，就在这1秒钟，5号洲际大桥往北的那半边桥面，那座在1917年2月14日就通车的老桥，那座当年为了马车和1915年的汽车而设计的老古董，如今却正硬生生承受着6个车道的重型货运车流，而支撑它的，居然只是打在40英尺深河床下极易液化沙土里的木头桩子。卡斯卡迪亚断层还没有暴动，但重建项目的资金缺口也同样没有被填平。这份揭露了残酷真相的评估报告，曝光了过路费收入和暴涨的建设成本之间的天量差额，至今却依然被死死隐瞒。大桥双向桥面的断裂临界危险，从未通过任何结构加固手段被真正消除。还有那个带伤运转的开裂耳轴，也就是升降跨里的滑轮机构，工程师们多年前就警告过，需要高达1200万美元维修，在最近的官方状况报告里却被悄无声息地抹去，只字未提。那些明天依然要开车过桥的人们，得到的依然是空洞的承诺。这和108年前大桥刚开通时官方塞给司机的定心丸没有任何区别。大桥依然开放，大桥已经过检测，大桥正计划重建。但这3句话里，其实只有前2句是板上钉钉的事实。至于最后那句所谓的正在重建，顶多也只存在了不到10年时间，而且他承诺的工程至今不仅连具体的开工日期都宣布不出来，正是没有确定的建造成本，连那个资金黑洞也依然空无一物。对于在新桥建成前每天通过这座老桥的人会面临什么，官方至今没有给出一个明确的交代。桥身上的裂缝至今没有任何公开解释，而木桩现在的实际承载力也从未进行过公开测试，没有任何独立工程评估能回答这1917年落成的桥跨上那些致命的关键受力结构究竟会怎样。如果下一辆超载货车不幸撞上了错误的钢扎架节点，又或者是下一次近海地震，波穿过40英尺深的河水冲击那些木桩，那些根本没碰到岩石底层的木桩，下一个准备过桥的人手里拿到的只是一张新桥宣传册，却得不到一份老桥安全的公开交代。没人说明，如果老桥撑不到新桥建成，后果会怎样？新方案还要等几10年，而老桥却带着致命的先天缺陷。那么到底谁该负责？谁来保证在此期间
每天必须走上这座桥的人的安全。留下你的看法。